欢迎收看87斤小基数假期宅家控制饮食的一天都吃了什么？嗨，大家！一起床先给自己烤了片吐司，还有一个巧克力红枣面包。这个是柚和的枫糖吐司，巧克力都爆浆了。这个巧克力红枣面包就一般般，可能因为它是送的，上面是巧克力豆。吃完我就开始了日常化妆。我每次涂口红其实都是用手晕染开。我今天要自己做饭，先给你们看一下今日穿搭，然后我就去买食材了。等等，这就是今天要用到的食材：牛油果和鸡蛋混合。我又撒了一点大蒜盐，把刚才捣碎的鸡蛋酱抹到面包上就好了。第一口先给这个脏脏包。我妈一走，我又开始吃面包了。前一周几乎都在吃米饭，我也需要换换口味的。这一盘还是我朋友前2天带过来的柚和的面包，耗时2天，我就把他带来的这些面包全都给吃完了。这一盘有脏脏包、核桃马里奥、枫糖吐司和红豆肉松吐司，还有一点碱水节。吃了一会儿面包，才开始吃我自己做的牛油果鸡蛋酱三明治。不过这颜色怎么看着有一点点的恶心，我觉得是因为这个鸡蛋煮得太生了，我应该再煮熟一点，所以这个面包看上去就不那么美观，但是味道还是可以的。因为牛油果和鸡蛋怎么搭配都不会难吃吧。这个是剩的一点料，刚才没有全部都加到吐司里面。我这次用了2个鸡蛋、2包藜麦吐司和半个牛油果。先一口带走这个脏脏包，我真的好喜欢吃面包。这个牛油果鸡蛋酱三明治的热量大概在450大卡，当做一顿正餐刚刚好。不过今天中午我还额外吃了这一盘的面包。以为这个时候我要不吃了吗？我只是擦了一下嘴角的酱。自己做的食物当然是全部吃完了，然后又开始剪视频了。上周生病根本就没剪视频，我连剪映这个软件都没打开过。一条梨膏不太够，我又给自己冲了一条。看到这儿的宝宝都去喝水，多喝水。喝完我又马不停蹄的开始剪视频。好吧，最后还是没有剪完。不过没关系，先吃一根这个脆皮猪肉肠吧。因为家里的牛奶太多了，我就打算消耗一下牛奶。拿了一瓶纯牛奶和一瓶椰奶，然后把它们混合到了一起，这样喝奶味好像更浓了一点。然后还给自己洗了一碗草莓。其实我之前是不爱喝牛奶的，现在好像稍微能接受一点纯牛奶的味道了。这个是上午剩的半个牛油果，我上午做三明治只用了半个，后来打算试一下牛油果和草莓一起吃。我其实很好奇这俩一起吃是什么味道，但是吃上去没有什么奇怪的味道呀，而且草莓的香甜把牛油果的味道都盖住了。看来我对食物是真的不怎么挑剔。最后睡前还喝了一瓶这个椰子水。好啦，这就是我今天进食，宝宝们拜拜。